挺韩，其余免谈，其余免谈。高喊蓝军总统唯一人选就是韩国瑜。2020总统大选，国民党内初选激烈，但韩国瑜始终不表态，看得支持者有够着急。不等韩国瑜说话，自动自发先号召起来就对了。很多韩粉都在希望他出来选总统，我们希望国民党中央党主席以及几位参选人能够放下小我，站在大我的立场。我已经发动万人领表的活动，我相信现场的来宾他们的心情是跟我一样，都愿意大家走出来，总统支持韩国瑜。前民进党员陈清茂之前在脸书po文发起所谓万人领表活动，呼叫各路韩粉，希望号召1000人，每人带2000块去帮韩国瑜领表缴保证金。我们目前统计的哈，差不多3000多人左右，3000出头了，目标预计10000人，我相信应该在2个星期以内。陈清茂透露，有信心在党部4月公告之前完成万人领表的目标。虽然韩粉满腔热情，不过对于近期部分支持者失控言行，韩国瑜也说得直白。什么叫韩粉？凡是认同我爱跟包容的，愿意支持我的，这叫韩粉；不认同我的爱跟包容，就不是韩粉。面对韩粉的高度支持，韩国瑜总是感谢再感谢，唯独再三拜托，不管怎么热情，都不能忘记爱与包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